今天我讲小猫钓鱼的故事。猫妈妈带着小猫在河边钓鱼。一会儿，蜻蜓飞过来，小猫去抓蜻蜓。一会儿，蝴蝶飞过来，小猫去捉蝴蝶。最后什么都没有捉到，也没有钓到鱼，这是猫妈妈钓到好几条大鱼。小猫就生气地说：“我怎么钓不到鱼的？”妈妈说：“你一个捉蜻蜓，一个捉蝴蝶，3心2意是钓不到鱼的。”小猫听妈妈的话，专心钓鱼。不一会儿，小鱼钓到一条大鱼。小猫和妈妈都笑。谢谢大家。